啊！小王这边直接去把饼干给抱回来了，你看这有没有用，兄弟们？小王直接把饼干给抱回来了，人才呀！饼干，你放我下来，不是放他下来，饼干已经承受了太多了，救一下，救一下，哥，救一下！不行了，皇上这边反弹雷，直接上来之后，把凯旋给炸了，这是 order 的一颗。不过小王这边一颗火石烧倒了皇二，最后踩到了不知道谁的火上，估计要被烧死了。Paro boy 的火，体坛一瞬之间只剩下一个狼影了。狼影这边漏枪了，血量还挺健康了，但是直接被居民给打掉，居民给喷了，居民已经四个淘汰了。